乔安先生，乔安太太，你们好吗？不好意思，我要自我介绍，我的名字叫 Lina Restiana，我今年28岁，我的身高163公分，我的体重计15公斤，我的学历高中毕业，我的新娘会教，我结婚了，我有2个小孩，男生5岁跟男生3岁。我有兄弟姐妹，一个弟弟，一个妹妹，我排行第一。我从印尼西爪哇来的，我不吃猪肉，但是我会煮猪肉。我以前工作在台湾3年，从2015到2018，照顾阿公中风，82岁，帮阿公洗澡，帮阿公去医院，给阿公吃药。然后我结婚2年，2022到2024。照顾婴儿、民生，跟小孩、男生4岁，帮准备的东西，帮他们洗澡、上课，陪他们玩、打扫、洗衣服、煮菜跟去市场买菜。我会煮菜、青衣、青菜、青菜蛋、意大利粉、咖喱菜、防臭蛋跟咕噜肉。我介绍好了，谢谢太太，谢谢先生。